最近这个温度还是有所下降，不到40多度，每天差不多38、9度的样子，但是还是很热，太热了。到医院了，今天来有2点啊，一是确定打针的时间，第二呢是把那个打针提前要滴的眼药水开了。早上啊，医院这边的事情处理完了，买瓶水，然后今天早上呢没有吃早饭，现在去回民街吃一顿放纵餐。这会儿呢是早上刚10点多1点吧，然后本乡这边医院呢离回民街很近，就直接步行过去。5楼这边的入口，本地人一般不去的。从这边进去呢是回民街的主街，但现在已经开发的基本上完全是面临接待游客了。但是有一说一啊，其实来旅游，咱们主街还是得进去游玩一圈的，气氛特别的好。从主街继续往西走，北广西街这边走进来之后，右手边有一个老刘家泡馍，今天就它了，好久没吃过，馋乎了。他们家还有个炕，我也太满了。泡馍可以说是纯碳水，就是一点这个蔬菜，断代产品，15分钟。吃泡馍最开始有一个比较枯燥乏味的过程，掰馍，掰出来的馍煮出来才香。放出来好，还有这个记录一下做泡馍的过程，但是他那边的那个手机拍是爆闪，什么也看不到，放弃了，关注吃大菜。味道一如既往的香，用我的馍掰的偏小，我们要的汤稍微多一点。大家吃泡馍是这样，2边筷子托着，往中间举，然后一点吃。这是一个很正宗的吃泡馍的方式，用勺子什么的就算了，太烫了。这样又不烫又香，而且每一口都有这个汁。太满足了，快1年没吃过泡馍了。如果吃的中间觉得腻，确实很爽。不用多疼啊，这样咬2口，蒜瓣就出来了。开始我没有体验过这个味道，感觉好吃的要鼓掌。到家了1点多，看这个汗，我天，一路走回来，测一下，刚好11点多不到12点吃完的饭，现在差不多是餐2，前面第一下不要6.5，中间运动量比较大了，还好啊，餐2 6.5，这我感觉我是不是最近血糖有一定的恢复了？